哎呀，我给你换一辆吧。你的单车那么高，我怎么坐啊？爸爸都是从你的，就给你买新单车，我什么都没有。哪有，爸爸也是很宠你的。哼，我去找奶奶去。谁在最需要的时候轻轻拍着我肩膀？谁在最……奶奶帮我买新单车，又踩不咬了。要快吗？你有没有拉系统的休息噻？我不要了，咬是修修修。不要就买咬旗了吧。我要买新车，别人都有，我就没有。新车有没有变旧了？修一下就得了呗。要是骑呀，先让车，刹车都刹不住。刹不住就丢了呗。哼！笑容在脸上，和你一样大声唱，为自己鼓掌。我和你一样。一样的坚强，一样的倔强。小天，妹妹去哪里了？妹妹啊，妹妹在家。妹妹，奶奶找你。快点出来，赶紧去修单车。我一不小心都坏成什么样了？走了，再不去溜，你就不会咬单车皮了。我和你一样。哎，你看，都烂了。烂了就修了呗。一样为需要的人，天天修车的钱都可以买一辆车了。修车的钱不要这么贵啊，买车贵啊。爸，你回来啦、啊？这箱是什么东西啊？这个买给妹妹的单车。真的啊？刚才妹妹跟奶奶去修单车了。去了多久？去叫他们回来呀、啊。你说买有新单车了？哦、知道了。啊。这下妹妹肯定很高兴的。去快点吧。啊。奶奶。亮不亮？亮。亮啊。你想不想要咯？想要。想要。爸爸到时候也买一辆给你呀。好。奶奶不用去了，爸爸买有新单车了。买什么新单车？爸爸买了一辆新单车回来给妹妹。爸爸叫我叫你们回去了，不用修单车了。我才不信，爸爸都不会买给我的。是真的，爸爸都拉回家了。我们回家了。好不好玩？好玩是吧？来，给爸爸。爸，我们回来了。啊。妈妈，你看爸爸买了新单车，漂不漂亮？哇，好漂亮啊！谢谢爸爸啦。喜不喜欢你的新单车？喜欢。喜欢。一会我弄好了，你就可以跟哥哥去玩了。啊。哎呀，这个手不用玩先啦、啊，试一下，好不好试呀？啊，妈妈，会不会太高？哎呀，会，这个会滑下去。这里啊，啊，这里要调一下是吗？啊，这个高度应该可以了，快了，嗯。接下来就交给你表演了哇、哦。耶、yeah ，可不可以？可以。高度合适没有？可以。不要踩那么快吧、哦。